执行长，今天诊所也太安静了吧？话别说太早，下周你就知道。医美诊所您好。执行长，今天跟上周也差太多了吧？医美还分淡旺季哦。那当然，只要是活动前啊、年假啊，或是周年庆啊、年底啊，预约一定都是排满的。那你有推荐大家可以预约什么时候吗？当然都是可以啦。不过如果你要做疗程修复期比较长的，记得多留一点时间给自己，不要等到活动前3天才想到自己要变漂亮。可怕的不是只有肿哦，而是你活动当天还在肿。